欢迎大家来到和讯投资学院啊！我们今天要做一期关于外汇交易与外汇平台的专题报道。那么今天我们很有幸请来了来自英国云和变量金融的商务拓展经理吴晓轩。吴经理你好。你好。那么首先我想请问一下，那么吴经理，您认为外汇交易相比于其他的市面上的投资方式比呢，那么有哪些的优势？首先呢，我个人非常高兴能够见到和讯的演播室里和大家做一个关于外汇交易方面的一个交流。那么在欧美而言呢，欧美市场而言，外汇交易是一个非常常见投资方式。然后呢，我今天可能来回答你的第一个问题，就是说它相对于其他投资方式的优势是哪些？首先，我觉得我们可以跟中国的股市做一个对比。大家众所周知，中国的股票市场上面的资金量非常的庞大。那相对股票市场而言呢，外汇有很多它不可逆转的一些优势。比如说，我们知道股票市场它只能单向操作，也就是说，所有的客户、投资者只能在牛市的时候才可以赚钱。那么在整个中国股市行情现在非常疲软的情况下，大家想要挣钱的可能性、盈利状况都是非常不好的。但是外汇市场不一样，外汇市场是一个可以双向交易的一个交易市场，也就是说，我们在行情走跌的情况下，依然可以通过卖空来挣到钱。这也就是相对股票而言，外汇市场提供给投资者一种更灵活的交易方式。那么第二点呢，我们知道股票市场当中的庄家非常的多，散户的钱非常容易被庄家而卷走。但是外汇市场非常不一样，外汇市场当中每天的交易量现在超过了5万亿美元，也就是说，任何一个庞大资金量的一些庄家，他都很难操控汇率的走势，尤其是主要货币汇率走势。我想起了一个非常经典的案例了，截至04年3月底，然后呢，日本的央行动用了大概32.9万亿日元，在整个2003年财年度，这是一笔非常庞大的资金，来打压日元的汇率走势。但是这仅仅造成了日元短期内的一个势头的走弱。当然，从长期而看呢，日元之后的一个上升趋势非常的明显。也就是说，在外汇市场当中，即使你的资金量非常的庞大，如果你的行为是逆势而为的话，依然不可能达到它之前，也就是说大资金量客户的一些所要想达到的一些趋势。那么也就是说，在这个股市，但是大家可以设想一下，如果这笔资金量投到股市当中，那么股价的只有被操纵的可能性。那第三点而言呢，我们知道，在整个股市当中有成千上万只股票，那么选择股票是一件非常困难的事情，因为作为一个普通投资者，我们要查非常多的经济数据，关于股票的一些数据我指的是。然后呢，这些数据是否有效，是否真实，我们都不知道，我们很难做出一个非常专业的判断。但是外汇市场不一样，外汇市场的分析主要依靠的一些主要的经济数据，以及一些公开透明的一些市场上面的信息。那么也就是说，这些东西都是受公开的行情和数据所影响的。也就是说，在外汇市场当中盈利或者赚钱的可能性要比股市要大很多，因为这些分析相对会简单而有效很多。而第四点呢，我们知道外汇市场呢是一天24小时开放的，但是股市呢只能在固定的时间当中来做单。也就是说，对于我们平时在上班或者忙着做生意的一些投资者而言，其实股市未必是一个非常好的一个投资方式，因为外汇市场不一样，外汇市场24小时交易不说，而且呢，在我们同时这些忙生意上班的投资者下班之后呢，正是欧美市场交易量非常活跃的一个时间段，因为有时差的关系嘛。我们下班之后，对于中国投资者而言，正好是一个欧美市场刚刚开始，那个时候的波动状况比较大，是一个非常好的一个挣钱的机会。同时呢，也是大家分析市场的一个好机会，同时不会影响工作。我觉得这是一个非常好的一个投资方式，对我个人而言。同时呢，还有一点就是说，外汇交易吧，跟股票又不太一样在哪呢？外汇交易通过一个学习一些我们可以找到的知识，我们是可以大幅度提高自己交易的能力的。这也就提供了一个投资者获得稳定盈利的可能性。而且除此之外呢，外汇呢相对股票而言，它的手续费要低廉一些，资金的流动性呢非常的高，成交速度又快。同时呢，即使资金量比较小，风险我们也可以自己来操控，这都是一些非常大的优势。今天也就不一一而言了，这是我们的目的。好的，那么非常感谢吴经理今天来到我们和讯投资学院的演播室。那么更多详细的关于云和变量还有外汇交易课程方面的信息，大家可以到和讯网的投资学院去继续关注。那么感谢吴经理今天到来我们的演播室。那么观众朋友们，我们下期再见。You'll think it's strange
try